真不知老爷是怎么想的，既然舍得花钱置办这么多嫁妆，想必是心疼小姐。但如果真的心疼小姐，为什么连姑爷面都没见过就把小姐嫁过来？那可是窦家，外戚窦家，多少人想攀都攀不上。谁想攀就让谁攀去，文君才不在乎。哎，女儿啊，咱们卓家虽然世代经商，家财丰厚，但是处处受人轻慢。爹爹费尽心思，就是想给卓家找个靠山。如今儿子是指望不上了，爹爹啊，只能指望女儿你喽。我今日才知，女子无论贫富，在哪儿都是身不由己。真好看，希望这位窦公子也是才貌双全，才配得上小姐。窦公子还没来吗？没有来呢，小姐。这个窦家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天都黑了，新郎也不出现。不用等了。窦夫人，出什么事了？恒儿突然生病，今晚过不来了。你呢，不用等了，早点休息吧。大婚之日说不来就不来，哪有这种道理？这个窦家打从一进门就觉得不对劲，阴森森冷冰冰。你看这个窦夫人到哪儿都带着一股寒气。好了好了，不来也好，闹得清静。哎呀，小姐都一整天没吃东西了，旭儿这就去厨房拿些糕点来。奇怪，这窦府怎么总有股怪味？哎，你听说了吗？那个新娘子今天在婚房里干坐了一整天呢。是吗？那夫人怎么打发她的？说是公子突然病了呗。倒也是实情。哎，你说这新娘子也是可怜，她要是知道咱们公子的病一直没好过，怕是连门都不会进吧。还是先可怜可怜自己吧，都煎了3年的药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。哎呀，你说咱们公子得的是什么病啊？宫里太医都来瞧过了，怎么还不见好呢？这是你操心的事儿吗？管那么多。喏，药煎好了，快给公子送过去。长公子，该吃药了。原来他就是窦家儿子，传闻才貌无双，今日一见，当真是天生丽质呀！天生丽质又如何？生过人家的女儿，好不容易攀上窦家，这刚过门就守寡，说不定他命里克夫呢。话不能这么说，这城内上上下下谁不知道这窦家大公子是个药罐子，一口气啊全靠药吊着。要是我呀，刚嫁进来就伺候这废人一辈子，那还不如守活寡呢。其实我一点压力都没有。孤高飞，一举千里，羽翼已就，横驱四海。羽翼丰满又能怎样呢？还不是无法掌握自己的命运。
斗横功夫，斗横功夫，斗横功夫。请夫人赋予斗横功状。天哪，这新儿媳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不揭红袍！这下窦夫人怕是有点好看了。到底是商贾人家的女儿，不知教养为何物。没接住袍服是我的疏忽，夫人不必牵扯其他。若不是教养欠奉，又怎会如此不尊重夫君，如此的辱没夫家？夫人此话何意？文君从小的教养是遵从本心，嫁入窦家已非我本心。窦恒卧病在床，我与他连话都未曾说过，何来的情谊？文君有错，错在悲痛不足，但绝无半分不尊重之意。倒是夫人在这口口声声指摘影射，才是对商贾人家的不尊重。好一副尖牙利嘴呀！既然事事都不是你的本心，那我今日就成全你的本心，以顺为本，切妇之道。诸位见证，此女卓文君不守妇道，忤逆夫君，辱我门楣，我窦家岂能容她？来人，把她给我赶出去！别碰我！不用你们动手，我自己走。好，我窦家的东西一样都不准带走，嫁出去分毫不退。到底是舍不得我们商贾人家的钱财，好，嫁妆就当卓家送你的。但是有一样东西，我必须带走。夫人，薛管家，检查一下秦钟是否夹带财物。是夫人。回禀夫人，秦钟并无他物。那就让他们赶紧走，别在这儿碍了我恒儿的眼。是夫人。站住！这簪子可是我窦家的。旭儿，走。哼，气死了！这个窦夫人简直欺人太甚。小姐，你就不生气吗？有什么好生气的？从窦家那个死气沉沉的牢笼里逃出来，我高兴还来不及。旭儿是担心日后别人会在背后议论小姐。随他们去吧。从今往后，我的人生再也不由别人指手画脚。怎么回事？回禀小姐，马车坏了，你们还是找个地方休息一下吧。咱们这是到哪儿了？哦，已经进临冲城了。听说这是临邛城内最好的酒肆，方圆百里都享有盛名。长青兄，快品一品。感谢王兄此番盛情款待。说来惭愧啊，小弟新晋上任，对临邛所知有限，不然定能带长青兄游历更多的好去处。王兄客气了，让相如暂住摄都亭，为我解了燃眉之急。相如此次都不知落脚何处。哎，这摄都亭本来就是专门接待文人雅士的，长青兄若是喜欢，尽管想住多久住多久啊。只可惜壮志未酬，怕是无心休养。来，王兄，请。没想到在这临邛城内，竟能听到此等天籁之音。那这琴声有何玄妙啊？这琴声中流露出的愤懑与不甘，
恐怕只有同样心境的人才能知晓。王兄事事如意，自然不为所动。来，哎，这不正是小姐刚才弹的曲子吗？这琴声不循常法，自成一格，倒像是驱遣风雨，号令鬼神，其中不甘的心境也要更强烈。这闹市酒肆会是谁在应和小姐？我得去打听打听。禀告大人，弹琴的女子乃是卓王孙之女卓文君。哦，果然呐，这灵穹城内能弹出令长青兄都动容的曲子的，也就只有卓文君了。卓文君啊，她是灵穹首富卓王孙之女，面若芙蓉，眉如远山，堪称才貌双绝。原本是被御史大夫窦贤指婚给了外戚窦家，只是不知为何出现在这酒肆里啊。听说是那窦家公子久病卧床，恰在新婚之夜过世，卓小姐便被逐了出来。唉，新婚变新寡，着实可惜呀。小姐，那弹琴的男子不知是谁，但听信来的王县令一直唤他长青兄。长青兄，难道是大名鼎鼎的司马相如？小姐，马车修好了，咱们快回去吧。嗯。哎，小姐这就要走了吗？嗯。那欢迎小姐下次光临。敢问先生您是？小的呀，是这家酒肆的崔掌柜。刚刚这个雅间里的客人呢？这两位客人刚刚就走了呀。嗯。娘子，给我们一点东西吃吧，我们好几天没吃东西。小姐，这是哪来的流民啊？听闻今夏灵县大旱，颗粒无收，许是那边逃亡过来的。旭儿，我们的胡饼还有吗？嗯。给。哇，拿着，大家都有啊。旭儿，你再去找掌柜买一点。好，谢谢娘子。来，谢谢娘子。给。小姐没受伤吧？没事，刚刚多谢公子出手相助。没受伤便好。哎，那在下就先告辞了。小姐，你们认识吗？这位公子就是刚刚弹琴的长青兄啊。王兄莫非有何喜事？有啊，天降姻缘的大喜事啊！长青兄可知，你刚才英雄救美的女子是谁呀？
想必就是那卓文君小姐吧？啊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面如芙蓉，眉如远山，如此美貌，一看便知。哎呀，你看，这两个人初次见面就是琴瑟和鸣，英雄救美，心有灵犀，简直不能再般配了。皇兄说笑了，般配又如何？周家家财万贯，怎会看上我这一介落魄书生？有缘无分罢了。哎，长青兄别气馁，既然是天降的姻缘，那自会有天降的时机的。明明是小姐说要来赏菊的，怎么就只顾看书了？世人皆道这子虚赋辞藻华美，举世无双。可我如今读来，却觉得这位司马先生是一身孤傲，万种气目，像只云中孤鹤，暂栖沉泥。司马先生，司马先生，回来几日尽听小姐念叨司马先生了。我看岂止是子虚赋，司马先生随手写张字条，小姐也是会看入迷的。休得胡说！周公啊，新铁矿诸事已经就绪，现在只等一个县令的官印，即可破土动工。有程兄打理新矿，老夫自然省心呐。只是这个王县令初来乍到，不知性情如何。这个好办，待老夫中秋之夜设宴，邀请远近的富商名门齐聚一堂，到时候把王大人请来便知。赴宴倒是容易，要想投其所好便难了。程兄有何建议？我听闻这个王大人是格外的爱财。爱财呀？哪个县令不爱财呀？卓公有所不知，这个王县令是爱才子的才，并非钱财的财呀。哦，传闻近日县令有客入住摄都亭，似乎是位才子。周公不妨邀来同聚呀。这个恐怕不妥，毕竟不知此人是何底细，身份如何。万一鲁莽行事，扫了大家的兴致。我们呀，还是再观察观察吧。长公，哎呀，旭儿，过来。卓王孙和程正开发了一处新铁矿，大概有求于我。邀我中秋登门赴宴，长青兄若是能同去，倒也不失为一个绝佳的机会啊。相如有所耳闻，此次中秋之宴邀请的都是高官和贵人，相如怕是连赴宴的资格都没有。长青兄不必担忧，不如小弟去疏通一下，想必我这个县令的面子还有些用处。王兄不必费此周折，新官上任难免落下话柄。我和文君是否有缘，就看天意吧。两位大人，卓府来人求见。来者何人呢？据说是文君小姐的贴身侍女。哎呦，你看，这不就是天意吗？卓大小姐如此客气，有何要事啊？小姐此番差我前来，一是感谢当日司马先生出手相助，二是小姐仰慕先生才情。想问先生是否愿意前往卓府再续情缘？你说，文君小姐她仰慕于我？小姐还说，司马先生以天地为副稿，知星河入宫商，并非凡人，一定不会在意俗世虚礼、门户之隔。所以呢，没有卓府的请柬，先生当如何赴宴呢？所以此事还需王大人助力。哦，哈哈哈。长青兄，你这身价呀，想不涨都难喽。文君小姐，真是聪慧之极。县令今日这身装扮是要去做什么呀？官服加身这么隆重，怕是要去见什么大人物吧？还带这么多礼物啊！哎呦，
瞧这工艺，想必都是贵重之物呀。来者何人？县令王吉求见司马先生。先生正在静养，不宜见客。大人，请回吧。县令王吉求见司马先生。先生正在作赋，不宜打扰。大人，改日再来吧。县令王吉求见司马先生。先生今日不在家中，大人请回吧。这摄都亭内到底住了什么了不起的大人物啊？程兄所言可是事实？千真万确呀！林琼不少百姓都亲眼目睹，这县令日日拜访，屡屡遭拒，依旧毕恭毕敬呢。由此看来，摄都亭内这位确是个大人物，十有八九啊！不然县令何故如此？老夫倒要见识见识了。今日我就差人送请柬过去，这想必也合县令大人之意。周公，为何摘花呀？还不是为了小女文君。自打从窦家回来，整日心事重重。她爱吃那桂花米糕，摘来做些，给她解闷儿。说起文君，我倒是有个想法。这可是爹爹亲手摘的桂花呀！多谢爹爹。对了，听说中秋宴的时候，您请了一位不知名的大人物。正是。他可是王县令的座上宾，索性把他邀到家里一聚，以尽地主之谊。爹爹，文君有一事相求。只要是爹爹能办到的，尽管开口。中秋宴的时候，文君想和您一同出席，见一见这位大人物。那怎么行呢？你现在是新寡之人，尚在守孝期间，不得参加宴饮，更不能同异性往来，还见什么大人物？你消了这个念头吧。爹爹，您怎么不明白呢？文君是被窦家赶出来的，窦夫人当众否定了这门婚事，那我便是没有夫君了。既没有夫君，为何又一定要守孝？口头否认不作数的，这是祖上的规矩，你不要胡来。你实在想看，躲在帘子后面看。哎，今晚司马先生坐哪？哦，那边，那儿。王大人，初次见面，未能远迎，失敬失敬。哎，不敢不敢，多谢卓公盛情邀请啊。这位想必就是传闻中住在摄都亭的大人。大人如何称呼啊？在下司马相如。哦，这位司马先生可不简单啊！早年曾在长安为官，因才华出众，备受梁孝王的赏识，同梁孝王游历四方。若不是念在发小之情，在下是断然邀请不到司马先生来林琼小住的。那是稀客，哎，稀客，快快有请，请，请。司马先生，这边请。诸位，今日高朋满座，雅士云集，实乃我卓府幸事。更有司马先生这位大才子大驾光临，令我这个卓府蓬荜生辉。卓公过奖了，承蒙卓公盛情邀请，相如
感激不尽。快，给司马先生斟酒。司马先生，不知你要在临邛住到何时啊？暂时未定，还要看王大人何时收回摄都亭了。长青兄说笑了呀，小弟倒是盼着你住下就不走了，这样也不愁每日找不着人下棋了呀！啊！这琴上刻着“文君”二字，是文君小姐的琴吗？这琴本为我房妻所有，房妻在世时好琴音，托我在长安找到了最好的工匠，精心打造。后来生了小女文君，将琴就赠与文君了。文如水波，暗如乌木。此琴虽旧，却是1等1的好琴。敢问卓公，这可就是传说中名闻天下的绿绮琴？正是。司马先生果然是懂琴之人呐！岂止是懂琴呐，弹琴也是1等1的厉害。长青兄，不如今晚就弹奏一曲，让我们大家一饱耳福啊！好。那相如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有一美人兮，见之不忘；一日不见兮，思之如狂。凤飞翱翔兮，四海求凰。无奈佳人兮，不在东墙。将琴代语兮，聊写衷肠。何时见许兮，为我彷徨。愿言配得兮，携手相将。不得于飞兮，使我沦亡。好，好啊！这首《凤求凰》是长青兄专门为今晚准备的新作呀！好啊，好一曲《凤求凰》，这大才子果真是名不虚传呐！这《凤求凰》乃是表达倾慕之情的曲子，今天正中我的心思。听闻文君小姐今日已经回到卓府，正好借着此曲表达在下对文君小姐的思念之情。程某自小呢便钟情文君小姐，前次错过机会，但是这次却是不想再次错过，还请卓公成全。小女心寡之事，想必大家都已知情。若程公子有意，倒确实不失为美事一桩，又有何理由不成全？择日不如撞日，索性今天就把此事定下来，由在座的各位见证。明日我就上门提亲，如何？甚好。金矿落定，佳偶天成，实乃双喜临门。诸位，我们再饮此杯。来。在下还有一事相求。程公子请讲。若是大婚当日，能请司马先生再弹奏一曲《凤求凰》，这可便是圆满了。甚好啊！不知司马先生意下如何？既然说到婚事，那今日有意求婚者，还有一人。哦，是，正是在下。司马先生，你与小女素未谋面，怎会忽然生出求婚之意啊？不瞒周公，前几日我与文君小姐有过一面之缘，还有幸合奏一曲。我不仅对文君小姐琴艺惊叹，更对文君小姐本人念念不忘。哎呀，
若不是为了文君小姐，成亲兄今日绝不可能赴这晚宴。若主公为难，可以当面问问文君小姐，倾心于谁？哎，主公，司马先生，哎呀，你可有所不知啊！文君小姐回府之后，一直是身体不佳，在家静养，今日不宜出面呐。再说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此事并不由她做主。正是。谁说我做不了主？文君，文君今日偏要自己做主，程家的婚事我绝不答应。你怎可女扮男装，成何体统？上回听从爹爹的安排，嫁给窦家，受尽屈辱，落得如此下场。这回爹爹若是定要应了程家，那文君只有一走了之。文君，都什么时辰了还不起床，成何体统？老爷，大小姐说昨晚受凉了，有些不舒服，今日就不陪老爷用餐了。什么昨晚受凉了？分明就是胁迫老夫，亏我一早还给他采了桂花。呸！父亲是否还在为？能不是吗？头痛得很呐。我倒是觉得这司马先生啊，跟文君还挺般配的。般配又如何？那司马相如看着不错，再加上县令大人的大力举荐，可毕竟我们不知道他的底细啊。父亲放心，这事包在我身上。先生，饭菜要凉了。阿福，卓夫有消息了吗？没有。也不知文君小姐此刻在做什么。公子，您的酒来了。崔掌柜，跟你打听点事儿。您说。赊账！堂堂的县令，居然与司马相如合谋欺骗老夫，岂有此理！你可知道，这个司马相如是受梁孝王赏识不假，只不过梁孝王早已去世，他无处可去，才投奔的王吉。我知道。你知道什么？他都穷困潦倒了，连酒钱都是赊账，让王吉去付的。那又如何？你要不是你兄长探到这些，咱们就上当了。这个司马相如竟能演出这么一场戏，诓骗老夫，邀他赴宴。这都是我的主意，谁让爹爹您一贯势利眼？什么？你的主意？女儿啊，那司马相如给你下了什么蛊？你们只见了一面，就非嫁他不可吗？那又如何？我和窦恒素未谋面，不一样也可以嫁过去吗？你懂什么？那窦家什么家世？司马相如什么家世？女儿家嫁人不看这个看什么？这司马相如是有一些文采，可他无官无职啊。文君，你嫁过去是会受苦的，爹爹是为了你好。爹爹如果真的是为了我好，这次就让文君自己选择，即便将来受苦，那也是我自己选的，否则爹爹所做的一切就都还只是为了自己。你别不知好歹，你给我老老实实的待着，明日我就让程家上门提亲，省得你在家胡闹。你们两个把小姐给我看好了。是。先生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还是放心不下文君小姐，周老爷可有为难她？先生，你快想想法子吧。老爷这次是铁了心要把小姐嫁给程公子，小姐一直对程公子烦得很，这要是真的嫁了过去，小姐就又要受苦了。这个交给你家小姐。要带话吗？文君小姐冰雪聪明，只要看到这个，她一定什么都明白。哎，你跟她说，
愿化云间青鸟，与君同越千山。先生说，小姐只要看到这玉佩，便什么都明白。小姐，看明白了吗？薰儿，你快去收拾一些我的随行衣物，还有那些珠宝首饰。小姐，这是要做什么？先生把这玉佩交给我，约我同越千山，便是把他整个人都交给我，我又怎么能不懂呢？哦，小姐该不会是想要死？可是这外面的守卫看得严严实实，小姐怕是连这门都迈不出。两位熬夜辛苦，小姐特意吩咐我去泡了壶草药茶，给两位提神用。啊，有劳小姐费心。不过我们还是等天亮之后再吃吧。那你吃，这是刚撒上胡麻的甜饼，天亮可就不好吃了。哎，你也吃一点。小姐，那些草药管用吗？放心吧。都是药房刚到的南夷草药，专门用来助眠的。半个时辰内肯定起效。站住！站住！阿福，现在是几时？先生，丑时已过了。先生不妨先躺下休息会儿。文君小姐若是来了，我叫您便是了。是他，一定是他。司马先生，快开门！文君小姐，真的是你。司马先生久等了。为了让门卫昏睡过去，耽误了一会儿。哦，快请进。不必了。文君既已来，司马先生便知道我的心意了。有什么事上车再说吧。3个时辰后，门卫醒来，卓府必会派人追赶，到时候想走也来不及了。小姐所言极是，小柔这就去收拾东西。爹爹这会儿就是想追，怕是也追不上了。是啊。先生可是有什么心事？那为何手心全是汗？相如一介寒士，虽有满腹才学，却也无处施展。如今离家越近，越想起自家与卓家家境的区别。想到日后小姐受委屈，自是忧心。先生无需多虑，文君若是贪恋富贵，又何须夜奔？先生有经世才学，只要时机得当，必然前途无量。
即使未能如愿，那也是我自己的选择，何来委屈之说？文君只求同心同气，无憾无悔。这可真是家徒四壁啊！看来日后还是得靠卓家了。愿得一心人，白首不相离。好啊，好啊，擅自私奔，擅自成亲，我看他眼里根本没有我这个当爹的。既然他眼里没有我这个当爹的，那我眼里也没有他这个不孝女。你看吧，我要再给他1文钱财，我就不是卓王孙。哎呀，父亲息怒啊！看这情形，他们也支撑不了太久，想必文君必然会回来求助于父亲，到时候您再教训他们也不迟啊。尝尝。哎呀，受伤的是我，你怎么反倒哭起来了？小姐疼在手上，雪儿疼在心里。雪儿从小跟在小姐身边，几十见小姐吃过这些苦，粗茶淡饭还好，就衣就衫也罢，现在还要干这些粗活。你看，原本又白又嫩的手都糙成什么样了？行了，说够了没？你这是在抱怨姑爷，还是在抱怨我啊？当然是抱怨姑爷了。娘子，娘子，去给姑爷准备些糕点。娘子，娘子，我刚想到一首心腹，你帮我研墨，我就去把它写下来。雪儿今日这是怎么了？似乎有些不高兴。没事，大概是没去成集市，闹些小脾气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娘子，我还有个好消息，明日呢，我便去乡绅府中教习诗经。这样一来，这伤怎么弄的？我下午打扫院子的时候不小心刮到的，不碍事。娘子，以后打扫庭院这种事，不必自己亲自干，吩咐一声便好。只是一时兴起，想打扫出来一个角落，种点花草，给家中添些意蕴。这倒是个好主意。想起来，还从未问过娘子最喜欢什么花呢，只记得卓府娘子房中摆满了菊花，想必娘子最爱菊花吧。悠悠鹿鸣，食野之苹。悠悠鹿鸣，食野之苹。我有嘉宾，鼓瑟吹笙。我有嘉宾，鼓瑟吹笙。阿郎，外面这片园子的菊花都是你们家的？是啊，不光是这片菊花，
这整个花园都是我家的。怎么啦，司马先生？不是说好这么多了吗？在下这次不想要钱。不想要钱？在下想向您要点别的。娘子，娘子，看我把什么带回来了。夫君尝尝我新酿的酒。这日子啊，果然和娘子酿的酒一样，让人陶醉。夫君才喝了一杯，就开始说胡话了。哎，酒后才吐真言嘛。对了，还没问过娘子，为何偏爱这菊花？菊花淡雅高洁，不与百花争春，铮铮傲骨，岂不最似君子？最似娘子。要说菊花，当属长安城的开得最好看。日后若被朝廷重用，必定带娘子亲自去长安赏菊。小姐，咱们再想想别的法子吧。这里面的每件首饰都是跟随小姐多年的珍藏，小姐喜欢到平时都只打开来看看，戴都舍不得戴。如今怎么说卖就卖了？首饰重要还是姑爷重要？这些首饰再喜欢，也都是身外之物。眼下还是姑爷治病更重要。就这些。我说值多少就值多少，不满意拿回去。掌柜，您再看看，这里面的白玉簪可是商队从天竺带回来的，在天竺国也是1等1的上品。掌柜的，你可真是不厚道呀！眼看我们卓大小姐落魄至此，难道你要欺负一把不成？哎，陈公子，您怎么来了？本公子巡视自家产业，用得着通知你的？哎，不用不用，陈公子，您自便。文君小姐，这些钱全部给你。不必了，这个就够了。哎呦呦呦呦呦！不愧是文君大小姐呀，落魄至此还这么有风骨。哼，可惜呀，嫁错了人，要不然受这些苦干什么呀？哎呀，哎呦呦呦！这么漂亮的人啊，穿这么破的衣服，不如啊，本公子给你置办几套新衣服。衣服破了补补就行，这人心要是烂了，穿的再华丽也盖不住里面的臭味。你笑什么笑？干活！是。薰儿，哎，快去把炭火升起来吧，天太冷了。家里的炭用完了，那快去买一些吧。已经没钱买了。娘子原本是不让我说的，之前娘子用珠宝首饰换来的钱全都用光了。娘子，回来了。好香的羊肉汤啊！冷啊！今天不是冬至吗？都说冬至大如年，我今日特意买了样东西，送给娘子。好巧，我也有一样东西要送给夫君。
我们总是这样心有灵犀。那不妨先看看娘子的。我最近看你夜里读书，天天咳嗽，就买了件棉袍回来，给你御御寒。我不对啊，你哪来的钱买棉袍啊？我呢，把我的玉佩给当了，没关系，以后有钱再赎回来便是。可是，我前日听旭儿说，你们卖珠宝首饰的钱都花光了。娘子，你的琴呢？夫君可是还在为绿绮琴忧心呢。再珍贵，也不过只是件身外之物。不，万物都是身外之物，唯独绿绮琴不是。绿绮琴等同于娘子，相如没护住琴，就是没护住娘子。刚才看着马车，想起当日娘子抛下一切跟随相如，实在心中有愧。大不了明日我们把琴赎回来。哪还有钱赎啊？多亏夫君提醒，不然文君都忘了。还有这辆马车呢，这可是卓府的马车，当年父亲花重金打造。明日我们把车卖了，不就能赎回琴了吗？掌柜，夫人的琴呢？琴没了。昨日还在，怎的今日就没了？那琴刚被人买走了。我不是和您说了，近日会回来把它赎回去，您怎么能言而无信呢？谁知道你何时能赎回啊？人家出价高，还说要赠与长安来的贵人，我为何不卖啊？掌柜，你可知买琴的人是谁？人家那可是太守府的官人。走。夫人放心，我与太守大人有些交情，一定想办法把琴寻回来。是绿绮琴。请问这室内可是太守大人？正是。麻烦通禀，司马相如求见。大人正在招待长安来的贵使，任何人都不得打扰。陛下励精图治，志在四方，西南夷部时叛时复，滋扰边民。你堂堂太守，镇守此地多年，竟无一条长策。并非下官不尽力，实在是疑情复杂，山地险峻，一味征剿，耗费巨大。若行安抚，又恐其贪得无厌呀。如此说来，便是无计可施了。这确实是把绝世好琴呐，可惜我回长安没法向陛下交代。这琴就不收了，今日能弹上2曲，也满足了。杨大人，下官民妇卓文君或有一策，可解大人之忧。啊，原来是司马先生。杨大人，没想到长安一别，竟能在此相遇。这位是发妻卓文君。刚刚若有冲撞，还望杨大人海涵。夫人说有一策，我倒是想听听夫人如何替太守解忧。西南一事，关键在于利与信。今夷人反复，或因朝廷政令时松时紧，还未建立真正的信任。他们久居深山，想要的无非是盐铁布帛、农耕之术，害怕的也不过是我朝出兵征讨，断绝交易。大人何不奏请陛下双管齐下？何为双管齐下？一者，于交通便利之处设立固定的市役官署，以我之盐铁、布帛、粮食，公平换取他们的木材、药材、毛皮，使其生计依赖于我，则叛乱之心自减。是其二呢？二者，遴选夷人首领子弟，允其入成都学习礼仪、法令、
授以农耕水利之技。他们学成归去，既可教化部众，亦可为人质，更可使其心象汉化。如此，以力导之，以信固之，再加以必要的军威震慑，久而久之，一汉渐荣，方可称长治久安。着实妙啊！不知夫人何以有如此见识啊？大人谬赞，家父曾经经营货殖，文君从小耳濡目染，略通交易互利之道。好一个耳濡目染呐！太守大人，你治下有如此奇女子，真乃是恕君之幸也。是啊，是啊，夫人此策甚好，我这就回京，详细禀明陛下。杨大人谬赞，请。长青啊，今日你们为何到此啊？自然是为了杨大人手中这把绿绮琴。莫非这琴上的文君，便是夫人文君喽？夫人一策就换回了这绿绮琴，夫人又为何忧心？夫君觉得刚刚的酒如何？酸中带涩，远不及娘子酿的酒。我在想，既然我会酿酒，夫君会品酒，不如我们开家酒肆。好啊，明日我就去看看哪里有店铺租赁。这酒肆自然不能开在成都了。小店新酿的米酒，大家快来尝一尝。小店新酿的米酒，大家快来尝一尝。这不是隔壁卓家那个掌上明珠卓大小姐吗？哎，还真是哎。之前听闻大小姐和司马相如私奔，没想到这么快就回来了。大家快来尝一尝小店新酿的米酒。新酿的米酒，那边那位应该就是司马相如吧？他们真是把老夫的颜面丢尽了。哎呀，你说一个大小姐，成天挽着袖子露着胳膊。小店新酿的米酒，大家快来尝尝。还露着胳膊，抛头露面，确实不成体统。那司马相如呢？司马相如干什么去了？穿着独臂裤在刷碗呢。造孽呀！那文君岂不是在当街吆喝呀？可不是吗？嗓子都喊哑了。这酒肆开在卓家旁边，以后可有好戏看喽。父亲若是不放心，不妨亲自去看看，也好知道个实情。哼，不去！这个不孝女跟我有何干系？文才，最近铁器行的生意如何呀？回父亲，铁器行正在赶制一批新的铁器，准备送往成都。我去看看账本。父亲要看账本，那不妨等我明日从铁器行顺带回来，免得您大老远跑一趟。不必了，新制的铁器没有我把关，怎么能行呢？哎，夫君，快把独臂裤穿上。小店新酿的米酒，大家快来尝一尝。小店新酿的米酒，快来尝一尝哟！小店新酿的米酒，小店新酿的米酒，不好喝不要钱大家快来尝一尝。大家快来尝一尝。铁器行不去了，打道回府。长青兄啊！哎，王兄到访，有失远迎。哎呀，现在整个灵琼城都在传呐，说凤凰酒肆女掌柜酿的酒堪称上品。我今日可是慕名而来啊！王大人快请坐，快请坐，文君这就给您上酒。好，来。王大人快尝尝。王兄，快尝尝。多谢。掌柜呢？掌柜在哪儿？赶紧给我出来！掌柜呢？赶紧给我出来！这位客官突然闯入，不知来此意欲何为啊？找你索命！你在酒里到底加了什么东西？昨天我在你这儿喝了酒，长了一身疹子，奇痒难忍，简直要了我的命！你看看。客官息怒，这其中怕是有什么误会。
本店的酒均由我本人亲自酿造，取用的是林琼的深山泉水。这深山泉水，林琼人世代都喝，也从未听说过身体出现什么异样。如今身上起疹子的只有客官一人，许是吃了什么其他的东西也未可知。别着领，我这2日吃的不过日常之物，唯独是换了你家新酒啊！我们也有疹子，我们也有。放肆！今日本官在此，我看你们谁敢杀爷！对，县令大人在此，小店的酒是否有问题，交给县令大人裁决，还我们一个清白。清白？证据在这儿，哪有什么清白？哎，文君，清不清白，半个时辰后就知道了。酒没问题吧？好，半个时辰已到。您看，有疹子吗？有疹子吗？我们凤凰酒肆的酒，怎么可能有问题？你看，事情已经明明白白了，你们几个散了吧，别再扰了店家的生意。这林琼城谁人不知王大人与掌柜私交甚密，当然帮他们说话。想当年，为了撮合2位掌柜，王大人可是在卓老爷面前演了一出好戏，不知今日演的又是哪一出啊？走。你说什么呢？好了，公子，办妥了吗？妥了，凤凰酒肆不日便要关门了。卓文君和司马相如马上就没有办法公子的眼了。好，赏。谢谢公子。有酒吗？快给我们上些酒菜。有的，要多少都有。您先坐。您坐。下次再来啊！哎，请坐。不是说这凤凰酒肆的酒喝了起疹子吗？怎么每天还客满？那就说明酒没问题，是那人有问题吧？哎，既然没问题，那咱们也进去喝2杯。这卓大小姐酿的酒啊，在咱们林琼也是数1数2的。那快点进去啊，要不酒都被他们喝光了。走。若照这几日的趋势，咱们酒肆大概是稳赚不赔的。娘子果然是商贾出身，选了个生意这么好的地方。夫君也果真是只会读书，对世间之事一窍不通。当真以为我开酒肆只是为了赚饭钱啊？那不然呢？开酒肆断不是长久之计，即使能每日稳赚不赔，但是夫君日日为了生计奔波，哪还有时间做学问呢？长此以往，岂不耽误夫君的前途？我这一招只是为了向爹爹要回我身为卓家长女的嫁妆。可是，他会原谅咱们吗？夫君自然不如我了解爹爹。爹爹虽然看重金钱和颜面，但也确实疼爱子女，不然也不会派这么多人来支持我们的生意了。你是说这几天的客人都是卓公派来的？这些客人呀，不管是给的钱币上、身上、手上，都有洗不掉的铁锈，想必都是冶铁工人。这林琼城的铁器行，除了程家，便只有卓家了。果然是娘子，心思缜密，有勇有谋。夫君，快把独臂裤脱了，随我去个地方。这么晚了，娘子还要去哪儿？你这妹妹诡计多端，那苦肉计一个接着一个。也许他们是真心来向父亲您道歉的呢。我看不如先让他们进来，也好问个清楚。不必了，你就跟他们讲，我累了，我需要歇息。父亲，
您既然可以找人去酒肆捧场，那想必也是心疼妹妹妹夫的。既然心疼，又何必绕此弯路？大可以光明正大的去承认他们。这司马相如文采出众，仕途可期，只差了时机。若是有朝一日真能在朝廷上面为官，那岂不是咱们卓家最大的靠山？如今这样为了生计去奔忙，搞不好真的会断送了大好前途啊，父亲。除了这些，还有100万冥钱和100家丁，够用了吧？够用了，文君谢过父亲。司马相如，你若负了文君，我定不会轻饶你。请父亲放心，相如今生只得文君一人足矣。夫人，菊花到了，您看栽种到哪儿合适？菊花？我特地命人将旧宅的菊花移种过来了。娘子何必费此周折？买些新的岂不是更方便？这菊花是夫君与我一同种下的，意义自然非同一般。娘子说的是，那就种在这里吧，开门即可见，抬头低头，时时刻刻亦可见。此妇纵横天地，铺陈万象，如此佳作竟出自古人之手，不能同作者身处同一时代，实乃憾事。陛下，此幅作者并非古人。此话当真？此幅的作者司马相如乃是我蜀郡的同乡，凭一地之策，也有他的功劳。速速把他召来长安，朕要跟他好好谈谈。是。此次一别，少则几月，多则更长。愿夫君日日携带此物，犹如文君日日陪在身边。玉在人在，夫人放心，相如定会把你接去长安。你就是子虚赋的作者司马相如啊？禀陛下，正是草民。子虚赋词彩华美，词章恢宏，我大汉能有你这种才学之士，实属难得呀。陛下过誉，子虚赋乃草民多年前所作，写的大多是诸侯之事。草民听闻陛下善狩猎，一直有意新写一篇《天子游猎赋》，献给陛下。好，甚好！明日你随朕一同去上林苑游猎，可好？谢陛下。娘子近来可好？告诉娘子一个好消息，相如最近新作的《上林赋》很得皇上喜欢，皇帝决定拜我为中郎将。近来应酬颇多，略感疲惫，每日回到家中都想着，要是能喝上一杯娘子酿的米酒就好了。长安的菊花开了，不知家中与娘子种的菊花开得如何了？原以为菊花只有黄白两种，长安的菊花居然还有红紫两色，别致之极。只可惜形单影只，少了一同赏花之人。没想到除了娘子，相如此生还能再遇知音。你可曾听闻大名鼎鼎的宫廷乐师李延年？日后娘子若来长安，定要会会他。李乐师今日何故如此神秘？实在是新得了一件宝贝，按耐不住想把它示人，但又不想随便辱没了宝贝。想来还是相如兄最懂得在下的心思，也定能识出宝贝的好来。李乐师这么会吊人胃口，相如倒要看看是何宝贝，让乐师如此爱不释手。乐师是从哪里寻来这件宝物的？
这五和曲匹配的简直是天衣无缝。此次去茂陵收集民歌，无意间发现这么一位善舞的女子。初看她舞蹈时，我也是相如兄这般表情。姑娘跳舞宛如牡丹，倾国倾城。听闻大人最喜爱的可是菊花。菊花雅致，牡丹浓烈，各美其美。请。延年兄，相如先告退了。不如我送先生回去吧。姑娘是在哪里学的武艺？除了在乐坊，还能在哪儿？小女自幼家境贫寒，不到6岁，便被父亲卖到茂陵乐坊，这一跳就是10年。如今好不容易被李乐师相中进宫，可是乐师的舞曲即将编完，小女又不知该何去何从了。快尝尝。如何？清甜回甘，姑爷肯定喜欢的不得了。先生，夫人从成都又送来2坛酒，放在门口就好。门口已经放不下了。那就拿去给仆人喝。是。慢着，我想尝尝。着实寡淡，这跟宫中的酒啊，差的不是一点半点。那你去把皇上赐我西域进贡的葡萄酒拿来，我们一醉方休。好。旭儿，姑爷最近可有来信？没有呢，也不知姑爷最近在忙些什么。上次收到家书的时候，院子里的菊花好像还没谢呢。这样算来，已经过去了1月有余了。快看快看，是司马夫人！哎呦，还有闲情逛街呢，心太大了。看来还不知说什么呢？你说来我听听啊。走吧。哟，这不是司马夫人吗？程公子别来无恙。哼，依我看呀，这鹅黄、浅绿都不适合你。司马夫人年龄渐长，不如试一下这眉色，更衬气色。要你管？多谢程公子关心，选什么颜色，我自然心里有数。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啊！我这是在帮你啊！现在谁不知道大名鼎鼎的司马先生迷上了茂陵鲜艳的牡丹花呀？你什么意思？哎，呸！掌柜，我想要那把团扇。天都凉了，小姐为何要买扇子？哎，先生呢？回姑娘的话，先生去面见皇上去了。那他大概什么时候回来？按往常需要1个时辰。好吧，那我在这里等他。这把团扇是谁送来的？是夫人从灵琼送来的。哎，你来念一念这首诗。秋扇赋，新列其完素，鲜洁如霜雪。才为合欢扇，团团似明月。
出入君怀袖，动摇微风发。常恐秋节至，凉飙夺炎热。弃捐妾寺中，恩情终道绝。什么君怀袖、终道绝的，晦涩死了。这首诗的意思是，扇子在夏天纳凉时不可或缺，到了秋天却被闲置的意思。这分明是在暗示先生变心之意。先生回来了。先生和皇上聊了这么久，想必累了吧？聊得尽兴，当然不累。聊的什么这么尽兴？说来给小女听听。向荣今日打算写一首新的词赋，我准备写皇上治下国泰民安，写他……哎，算了，你听不懂。这是谁送的？哦，这个呀，是夫人从林琼送来的。这夏日已过，送把扇子干嘛？许是夫人送晚了。啊！小女今日恭候先生多时，为的就是想将新编的扇子舞专程跳给先生看，不知先生是否有这个兴致？不知小女新编的扇子舞，先生是否喜欢？当然喜欢。那小女能不能跟先生讨一个赏？讨什么赏？不如就赏这把团扇吧，就是不知道先生舍不舍得。夏日已过，一把扇子，有什么不舍得？拿去便是。谢谢先生。小姐，姑爷来信了。你念给我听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百千万。小姐，姑爷这是何意？只写到万吗？嗯。看来还是到这一天了。有万无益。无益无益，便是再无记忆的意思。不可能，好端端的姑爷怎么会对小姐没了记忆呢？小姐，你还是写信问问姑爷到底怎么回事吧。问清楚了又如何？不过是自取其辱罢了。可惜看不到长安的菊花了。文君，爹爹带这么多家丁来，所谓何事？你的如意郎君司马相如呢？不是在长安吗？在长安？恐怕在成都吧。正带着那茂陵女在紫渊阁饮酒作乐，就你还蒙在鼓里。爹爹息怒，喝杯茶，慢慢说。他都要纳茂陵女为妾了，你让我慢慢说。不行，我非要教训一下这个言而无信的兔崽子。爹爹身体要紧，文君的事还是让我自己解决吧。太守今日在此设宴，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哎呀，
先生雄才大略，未动干戈便能迅速平定西南之乱，实乃蜀地之幸，社稷之福呀！太守过奖了，相如不过是奉陛下威德，蛮夷也知道归顺是福，并非相如的功劳。请先生请。先生为何今夜就要匆忙返京，连日舟车劳顿，不回府中休息几日吗？听闻司马夫人她……先生此次有公务在身，还赶着回京向皇上复旨呢。啊，确实，相如有要事在身，不宜久留。愿化云间青鸟，与君同越千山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夫人听闻您要在京城纳妾，便把成都的家宅变卖了，将先生的东西悉数归还。另外，还归还了这个。哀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闻君有两意，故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明旦沟水头。谢蝶玉钩上，沟水东西流。萋萋复萋萋，嫁娶不须啼。愿得一心人，白头不相离。竹竿何袅袅，鱼尾何筛筛。男儿重义气，何用钱刀为？夫人竟然如此绝情。其实夫人之前有给过先生您机会。先生可还记得夫人之前送过来的一把团扇？记得。一把团扇有何深意？夫人在那把团扇后写了一首《秋扇赋》，先生若是看过，就会明白其中的深意了。送把扇子干嘛？许是夫人送晚了。你还记得内容吗？快快背给我听。新列其玩素，鲜洁如霜雪。才为合欢扇，团团似明月。出入君怀袖，动摇微风发。常恐秋节至，凉飙夺炎热。弃捐妾寺中，恩情终道绝。先生你来了，正好。扇子呢？什么扇子？夫人送我的扇子呢？先生别找了，扇子被我扔掉了。扔了？你把夫人送我的东西给扔了？小女怕夫人阻挡先生纳妾，怕先生看到诗句会回心转意，才出此下策的。你这个满腹心机的女人，你……先生，小女一时迷了心窍，先生，请你原谅我。我何尝不是没迷了心窍？从此以后，你不准踏入我府中半步。先生。文君不在这儿，家父对你也是失望至极，必然不会见你。那你可否告知我文君去向？就算到天涯海角，我也要找到他。我这个妹妹啊，主意正，性子倔，她要是不想说，断然是不会说的。你若是真心想挽回，有了消息，我自然会托人告诉你。哦，对了，程家又上门来提亲了。这次文君答应会好好考虑。考虑？这有什么好考虑的？他不是说要主宰自己的命运吗？怎么这就委实顺从了？若不是你喜新厌旧，文君何须考虑？走吧。都照你说的说了，
不过这个程家上门提亲的事，咱们是不是编得有些过了？若只这么一跪就原谅了他，那这原谅的也太轻易了。哎呦，程公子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赶去问问司马相如到底怎么了。程公子，先喝杯茶，消消火。消消火？最该消火的是司马相如。程四郎呢？程四郎，你给我出来！你们两口子的家事，把我扯上算什么？程四郎呢？他在哪儿？程四郎，你这么癞蛤蟆还想吃天鹅肉？你动动！文君也是你这种凡夫俗子可以沾的！我今天就打烂你这张脸，看你还有脸找他去提亲！提什么亲啊？不是你看文君回了林琼，又死皮赖脸去跟他提亲。要冤枉啊！你是冤枉！你现在给我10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跟他提亲呐！这样聪明的女人，谁敢娶她回家呀？当真？我说有半句假话，你再回来揍我啊！对不住了，程公子，卓府有些专治跌打损伤的南夷草药，我回头吩咐药房配好了，给程公子送过去。掌柜的，哎呦，再来一壶。先生，这小店就要打烊了，您就先请回吧。回哪儿去啊？不如小的差人去卓府传话，让夫人接您回去。夫人早就不知去处了。哎呀，怎么可能？夫人的侍女旭儿昨日还来买过酒呢。此话当真？哎，这不是中秋晚宴上姑爷弹奏的那曲《凤求凰》吗？莫不是……小姐，这都过去1个时辰了，您打算让姑爷弹奏到几时啊？他爱弹奏到几时就弹奏到几时。小姐，同样的招数，第1次管用，第2次可就未必了。小姐真的不打算原谅姑爷了？当初的姻缘是天降时机，那现在的复合也需天降时机。旭儿，我困了，睡觉吧。小姐，小姐，门外有人求见。什么人？这么早？说是长安宫里皇后派来的人。这把团扇为何会在皇后手中？那日阿朱正陪皇后在宫中花园赏花。那是什么？我去看看。这么精致的一把扇子，用过不要便扔了。人心真是喜新厌旧。这扇子是有什么法力吗？皇后今日捡着，便一直没有离手。扇子倒不足为奇，只是这诗映照的分明就是本宫的心境。想起当年和皇上青梅竹马，如今也是10天半月见不到一面。陛下，这是皇后给您添置的新衣，怕您天凉受寒了。放那儿吧。是。陛下，没事。哎呀，陛下，轿子已经备好了，随时可以出发去李娘娘那儿。今日回未央宫。是。
配备皇后。别把皇后吵醒了。皇后不怕进来的是坏人。陛下的香囊是臣妾亲手做的，是不是陛下一闻便知？这段时间委屈你了。陛下不好奇吗？好奇何事？好奇究竟是什么人能写出让当今圣上都回心转意的诗？这有何难？去把宫里的人叫过来，逐一问过便知。臣妾都已经问过了，并无结果。这团扇制作精良，想必也是出自有名的丝绸坊。皇后何不把少府知警官叫过来询问一番？这团扇之上所用绸缎丝质细腻，光泽上乘。这批蜀锦应该出自于成都丝绸名店彩云坊。掌柜的，向你打听个事儿。这种云锦团扇，我们彩云坊每年夏季只制作10来把。哦，在这儿。买这把扇子的是相如府的夫人卓文君，只是如何？只是卓文君前一阵子把相如府卖了，回了临邛。这一路辛苦阿朱姑娘了，也难得皇后有心。文君此番虽然没能挽回夫君的心，但是帮皇后挽回了皇上，也算是一桩美事。只是不知道皇后突然找到文君，所为何事？朕这次召见2位爱卿，是有一事，想找2位帮忙筹划。陛下请讲，臣等一定倾尽全力。下个月便是皇后生辰，朕想要给皇后办一个千秋宴。我跟皇后青梅竹马，但这些日子却冷落了她。如今朕想对她做出补偿，好好操持一番。陛下有何吩咐？朕听闻司马爱卿琴技了得，便想请2位在这千秋宴上献举一首，替朕好好取悦一下皇后。微臣遵旨。但皇后有个要求，这次皇后也要听男女琴师对弹。虽说陛下交代的这任务不易，但相如兄也不必这般压力过大。陛下只是一句话戳中了相如的要害。什么话？陛下与皇后青梅竹马，却冷落了皇后。如今陛下还有机会补偿，相如呢，却已再无机会了。相如兄不必如此悲观，结果如何，还看事在人为。不过当前最要紧的，还是想想上哪儿去找能匹配相如的女琴师吧。原本此事不费吹灰之力，原本文君便是与相如最配的女琴师。
听闻长安东市花台月坊有位琴艺超绝的女子，两位大人不妨去那儿听听。东市花台的娘子以舞技出名，不曾听闻有琴艺出众的呀。也许是新来的吧。事到如今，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。这京城的消息啊，就是传得快。我们这儿啊，确实新来了位琴艺绝佳的娘子。那就快把她带来吧。只是，如有不便，我们前去找她也行。确实有些不便。这位娘子啊，不能见人。这位娘子原本也是富家小姐，只因家中失火，父母双亡，面容声带受损，这才流落到月坊卖艺，还望两位大人包涵。姑娘，请吧。宫廷琴师数百，却无一人能弹出如此动人心弦之音。琴心如人心，有此心境，才能弹出此琴音。相如兄所言极是，这琴声中虽充满着各种情绪，但似乎最饱满的是思念之情。在下有一事相求，能否给相如看看姑娘所弹之琴？是把新琴，看来是我想多了。相如兄刚才为何要看人家姑娘的琴呢？不知为何，这位姑娘总让我想起文君，一度以为她弹的是文君的绿绮琴。相如兄再这么下去，怕是要得离婚证了。先生，是我，先生，小女知道错了。先生，先生，小女知道错了。文君，你觉得这……先生，阿福，快去给我打一壶夫人亲自酿的酒来。先生，那些酒您已经叫我打发给下人了。你胡说！夫人酿的酒，我怎么可能让你打发给下人？一定是你自作主张送给别人了啊！你的玉佩修好了。
在下今日是特意来和姑娘道歉的，没能如期兑现承诺，谱出新曲。不知为何，今日只感觉文思枯竭，灵感卡顿。想来也许与内心杂念困扰有关。爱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问君有两意，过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冰淡沟水头。鞋垫与沟沙。沟水的溪流，凄凄复凄凄，佳句不须听。愿得一心人，白首不相离。相如兄这支新曲比过去又精进不少啊，实在是佩服。是经姑娘提醒，相如找到了最能打动自己的诗，才能谱出新曲。不知姑娘意下如何？是否愿意和相如一起弹奏此曲？小姐，吃点东西吧。小姐，吃点东西吧。我看姑爷是真心悔过了，我刚才不小心看了他一眼，感觉他都快受脱相了。我只是不说话，又不是看不见。皇后娘娘要见我。是的，阿朱已经备好马车，在卓府外等候。文君小姐，请随我一同进京。这就是姑爷信中提到的长安东市吧？果真是什么好东西都有呢。不如去前面那间脂粉店买些好看的胭脂吧。当初本宫对着团扇设想的就是个才貌双绝的女子，今日见到真容，不想才貌还要高出几倍。皇后娘娘过奖。不知文君小姐，这腹中所愿之人是谁？回禀娘娘，正是当朝中郎将司马相如。难怪。司马相如怡情貌龄女，本宫略有耳闻，只是如今他们早已断了联系，文君小姐为何仍不肯原谅呢？并非不肯原谅，只是不想轻易原谅。那文君小姐意欲何为？实不相瞒，文君此次进京，确有一事相求，不知皇后是否愿意助力文君，探一探司马相如的真心。那是自然，文君小姐帮过本宫，今日本宫岂有不帮之理啊？恭迎陛下，皇后娘娘。开始吧。
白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问君有两意，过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冰淡沟水头。鞋颠与沟沙，沟水的细流，起起伏起起，家句不须听。愿得一行人，白首不相离。竹竿何袅袅，鱼为何筛筛？男儿重义气。二位琴艺果然了得，连朕这种拙于音律之人都听得心潮澎湃。朕决定赏你二人玉器珠宝各一匣。来人，赐宝。陛下，微臣不要赏赐，微臣想斗胆，请陛下下一道口谕。但说无妨。微臣想请陛下下令，让这位女琴师摘下面纱。这恐怕不妥。听闻女乐师因家中失火，面容俱毁，不得已才佩戴面纱示人。微臣知道，自从见到这位娘子，每每让微臣误认为是发妻文君。微臣也想过，是自己思妻心切，认错了人。但今日合奏，微臣绝不相信这世间还有人能和文君一样，与微臣如此心意相通。所以，即便不妥，微臣也想亲眼确认。朕准了。谢陛下。想必女乐师日日弹琴，劳累过度，不如让女乐师先下去休息一会儿，等她醒来再确认也不迟。是，皇后。多谢皇后娘娘替文君解围。文君小姐身体没事吧？没事，多谢皇后关心。哎，没事就好。只是本宫有一点不明白。今晚的一切不都和文君你预测的一样吗？预测到如果你们之间真的还能心意相通，司马相如定会想要揭开面纱确认身份。原本的计划不也是此时相认最好吗？怎么会又突然假装晕倒了呢？只是文君突然想到，还有一个心愿未了。嬷嬷，那位姑娘呢？娘子今天一早啊，给自己赎了身，已经离开花台了。什么时候走的？就刚刚。司马爱卿郁郁寡欢，可是身体不适。回皇后，微臣身体并无大碍。那既然身体无事，不如陪本宫一道去菊园赏菊吧。论起菊花，还属长安城的开得最好看。要说菊花，当属长安城开得最好看。日后若被朝廷重用，必定带娘子亲自去长安赏菊。京城的菊花果然别致。
相如形单影只，不知姑娘是否愿意结伴而行？夜奔的马车追逐着月光，沿途的风霜流落在他乡。并肩面对生计的困窘，买酒换饮料，终能望出世的精神悠扬。因为对凭栏望，只应对空窗。月落时倾诉百转千场。任你走开，心怎伤，总不再迷茫。抬头已留下绝世回响。有一类人心，牵之不忘。一日不见兮，思之如狂。风飞又相惜，撕开旧画，无奈佳人心，不再动情。让暗的共鸣淹没了书香，父亲的雅兴遗失在何方？情意慢慢说过的誓言，被丢进空墙，就这记指不出当年月光。当你转身一所向，我张开臂膀，迷途找回爱的方向。随你风起，我有我内心的光芒。今日有你，也有我一方。有一类人心，牵之不忘。一日不见兮，思之如狂。风飞又相惜，撕开旧画，无奈佳人心，不再动情。将情带于心，了解衷肠。何日间虚心，为我彷徨？愿言配得心，携手相将，不对飞行，是我冷忘。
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问君有两意，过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明旦沟水头。西蝶与沟上，沟水东西流。凄凄复凄凄，家句不须听。愿得一行人，白首不相离。竹竿何袅袅，鱼为何筛筛？男儿重义气。何用钱到尾？之命媒妁之言，此事并不由他做主。谁说我做不了主？擅自私奔，擅自成亲，我看他眼里根本没有我这个当爹的。即便将来受苦，那也是我自己选的。相如今生，只得文君一人足矣。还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问君有两意，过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明旦沟水头。鞋蝶与沟上，沟水东西流。凄凄复凄凄，家句不须听。愿得一行人，白首不相离。竹竿何袅袅，鱼为何筛筛？男儿重义气，何用钱到尾？愿得一行人，白首不相离。愿得一行人，白首不相离。愿得一行人。